周冬雨、窦靖童近日一起看话剧，周冬雨妈妈陪同，谁料却登上热搜，并引发20多万条热议互动。好奇的网友以为两人有什么亲戚关系，周冬雨淡定回应友情之树常青，并直言窦靖童是自己的左右手。说起两人的相识，则是从电影《七月与安生》开始，周冬雨担任主演，窦靖童演唱了电影主题曲。剧组、本片女主角双入围，两位新生代的女星周冬雨和马思纯，以及入围最佳原创电影歌曲的窦靖童。除了脾气相投，两人还都有共同爱好。王菲的女儿窦靖童唱功没得说，而身为演员的周冬雨也是爱唱歌，而且人家还会自己作词。为你准备了一首歌曲。唱什么歌啊？唱一首我改过的歌。我不和你